提到吕布，很多人都觉得这货除了武力简直一无是处，至于人品更是狗屎一坨，看了就想吐。对此我想说，吕布确实满身污点，也根本没法洗白，但他毕竟是一个诸侯，而且还是从草根混成的诸侯，这样的人不太可能会是个四肢发达头脑简单的纯人渣吧。事实上吕布也有过能力和人品的巅峰时刻，而且还是双重巅峰时刻，那就是对决曹操。故事要从吕布占了曹操的老窝兖州开始说起。吕布杀了董卓后，被董卓余党击败，只能带着几百个骑兵逃出长安，开始了流浪生活。公元194年，陈宫和臧淼趁曹操在徐州作战之际，反了曹操，邀请吕布入主兖州。吕布立刻带兵进入兖州，成功拿下了兖州绝大部分地区。然而由于荀彧的出色表现，曹军保住了包括鄄城在内的最后3个县，曹操也因此有了翻盘的余地。得知吕布报了自己的句话，曹操大怒，立刻回师兖州。一场精彩而残酷的大决战正式开始。首先我们要搞清楚交战双方的具体情况。兵力方面，曹操处于优势，曹操征徐州时几乎是倾巢而出，所以回师的曹操依然拥有较多的兵力。至于吕布，他本人只有几百骑兵，加上陈宫和张邈的部队，总兵力应该不算少，但比起曹操肯定是处于劣势的。献帝春秋和谢承后汉书都说曹操回师以后直接把吕布包围在濮阳城中，可见曹操在兵力方面确实占据一定优势。物资方面则是吕布处于优势，因为吕布占有兖州绝大部分地区，曹操却只有3个县。对比双方的情况后，我们可以得出结论，曹操必须速攻，一定要赶在物资耗尽之前干掉吕布，而吕布最好的选择则是坚守不战，活活拖死曹操。作为当事人的曹操对此当然心知肚明，在曹操看来，如果吕布派兵驻扎在刚府和泰山，挡住曹军回鄄城的路，情况就非常糟糕了。然而出乎曹操意料的是，他一路上连半个吕布军士兵都没看到，轻轻松松就回到了鄄城。回到鄄城后，曹操才知道吕布居然窝在濮阳当起了宅男，只等曹操过去打他。对此曹操他哈哈大笑曹操大笑道：吕布这个蠢货，不据守险要之地让我进不来，反而直接龟缩在濮阳，真是笑死爹了。放心吧，他很快就玩完了。于是曹操直接带兵挺进濮阳，把吕布包围了起来。正当曹操思考该怎么攻城时，城内一个姓田的豪强派人找到曹操，表示愿意充当内应，帮曹操进城。对此曹操他又是一份意想不到的狂喜哎呀，这可真是上公交看见空座，想睡觉摸到枕头，心想事成啊。于是很快曹操就在内应的帮助下进了城。进城后，志得意满的曹操还学习项羽，玩起了破釜沉舟，烧掉城门，断了自己的后路。然而不久后，曹操就看到了让他差点儿惊掉下巴的一幕，吕布带着全副武装的士兵对他露出了绅士般的微笑。原来这一切都是吕布的计谋。为了让曹操上钩，吕布逆转了思维，放弃了最稳妥的防守战，直接门户大开，把曹操引到濮阳，然后又利用假内应把曹操骗进了城。一切的一切只为了对曹操一击必杀。我估计会有人说，你别胡扯，吕布哪有这样的智商，这肯定是成功的计谋啊。然而历史记载没有说这是成功的计谋，而且典略说过，吕布从来都没有采纳过成功的计谋，所以这应该就是吕布自己的计谋。是的，真实的吕布是个相当有头脑的人。《三国志》的作者陈寿在评价吕布时也说过，吕布这个人是很狡诈的。虽然吕布的计谋成功了，然而曹操毕竟是曹操，他临危不乱，迅速摆好了阵型，准备跟吕布一决死战。吕布盯着曹操的军阵看了一会儿，突然指着曹操军阵的一处大吼道：全体骑兵往这儿冲！骑兵们立刻对着吕布所指的方向展开猛烈冲锋，对方果然一触即溃，还顺带冲浪了整个曹操军。吕布顺势展开全面进攻，最终曹军溃败，吕布取得了完胜。原来吕布所指的那个突破口，就
正是曹操麾下的青州兵。受一些三国游戏的影响，很多人都以为青州兵是曹操麾下的一支精兵，其实恰恰相反，真实的青州兵不但战斗力不咋地，军纪还非常差，是曹操军最薄弱的一环。吕布敏锐察觉到了青州兵的薄弱，用骑兵对他们进行了精准打击，从而破坏了曹军的阵型，取得了一场精彩的完胜。战败后，曹操慌忙骑马逃走，结果被吕布军一个骑兵给抓获了。这是吕布距离胜利最近的一次，只要这个骑兵杀了曹操，或者把曹操送给吕布，一切就结束了。然而这位智商高达250的骑兵做了一个神奇的操作，他对着曹操问了一个问题：曹操在哪？曹操强行忍住笑，指着一个骑黄马的人说：他就是曹操。骑兵放了曹操，转头去追那个骑黄马的人。曹操逃到了城门前，他之前放的那把火仍在熊熊燃烧。曹操心一横，直接纵马从烈火中冲了出来。冲出后，曹操落马，左手也被烧伤，总算逃出了一劫。就这样，吕布最精心的一次布局，最出彩的一次表演，就因为一个小兵的沙雕没能达到最终目的。如果吕布知道了当时的情况，他会怎么处置那个小兵呢？不敢想了。战败后，曹操彻底怒了，他亲自寻回劳军，又制造了大量攻城器械，继续对吕布展开猛攻。对此，吕布只是淡定一下，没关系，打就打嘛，反正急的是你，不是我，杀不死你，我就拖死你。就这样，双方又打了100多天的拉锯战，谁也没法干掉谁。就在此时，意外发生了。整个兖州突然爆发了大规模的蝗灾，粮食陷入了极度短缺。据记载，当时一斛谷子可以卖到50多万钱，大概相当于你现在买一斤谷子得花4000多块钱。于是历史记载中又一次出现了鲁迅先生说的那2个字。普通百姓这么惨，曹操和吕布自然也不好过，缺少军粮的他们都没法再打下去了，只能各自开始找东西吃。这时候袁绍派人找到曹操，跟曹操说，要不你干脆过来跟我混吧。由于陈寿在《三国志》中的刻意避讳，很多人都不知道，其实曹操一开始是袁绍的小弟，正因为有袁绍罩着，曹操才能顺利当上东郡太守，并在之后入主兖州。面对大哥袁绍的召唤，曹操有些心动，毕竟现在拿不下吕布，又没饭吃，实在是走投无路了。正当曹操准备动身之时，一个人叫住了他，这个人的名字叫做陈馀。在很多人的印象中，陈馀是个高级龙套，然而当你了解了真实的陈馀后，你能感受到的是极强的能力和令人窒息的压迫感。陈馀是50岁才出山投靠曹操的，这个年龄在当时已经是大部分人的死期。在此之前，陈馀拒绝了所有人的邀请，原本打算当宅男当到死的他，最终却被曹操深深吸引，他决定为这个男人献出自己的一切，包括生命。因此当陈馀看到曹操打算放弃时，心中的愤怒可想而知，他毫不客气地斥责曹操临事而惧，虑之不深。接着又进行了利害分析，终于让曹操打消了投靠袁绍的念头。那么曹操要如何解决军粮的问题呢？三国志没有告诉我们，但综合分析史料后，真相还是浮现在了我们眼前。三国志记载，袁绍曾经任命臧洪担任东郡太守，问题是东郡属于兖州，是曹操的地盘，怎么会到了袁绍手里呢？谢承《后汉书》记载，吕布和曹操对战期间，曾经向袁绍求援，袁绍援助给曹操5000军队。官渡之战前，袁绍发布的檄文里也谈到自己曾经出兵帮助曹操攻打吕布。综合这些记载来看，真相应该是曹操以割让东郡为代价，求得袁绍增援给他5000军队以及大量军粮，并且袁绍出兵驱逐了东郡的吕布军。然而袁绍支援的军粮运来也需要一段时间，这段时间如何解决军粮问题呢？陈馀露出了恐怖而诡异的微笑，别管了，交给我就行了。陈馀带兵来到他的家乡东阿，进行了一番洗劫。光这样就已经很残酷了，毕竟现在是大饥荒，这些百姓被抢了粮食，基本就是死路一条。然而这还远不是最残酷的，洗劫过后，陈馀给曹军提供了3天的粮食。曹军士兵吃东西时，意外地发现，妈呀，居然有肉！开心地吃了一会儿后，大家这才反应过来，粮食都紧缺了，哪来的肉啊？
难道是？是的，他们吃的是人肉。陈玉给曹军的粮食不仅有老百姓的救命粮，还有大量的人肉。至于这些人肉是怎么来的，大家自己想吧，我已经不想再多说什么了。那么同样缺粮的吕布是怎么做的呢？说出来你可能不信，吕布没有做人肉干，甚至没有去劫掠百姓。看过上一期的朋友都知道，吕布并不是什么善良的人，他之前就干过2次劫掠，然而那2次劫掠时没有天灾，规模也比较小，应该不会造成太多伤亡。可这次不同，大灾之年，老百姓手里都是救命粮了，只要抢了，他们就只能活活饿死。面对这一切，吕布心软了。没错，他现在是诸侯了，早就已经高高凌驾于普通百姓之上。然而他毕竟是草根出身，或许那一刻的吕布回忆起了自己的少年时光。那时候陪他一起玩，一起在泥地里打滚的，正是这些最底层的穷苦百姓啊！他们也是人，是活生生的人啊！算了，给老百姓一条活路吧。吕布默默带兵来到城市，舔着脸求当地的豪强大户给一口吃的。然而作为草根的吕布是很难得到豪强的支持，当地豪强是曹操部下李典的亲族，是支持曹操的，于是他们假意请吕布吃饭，趁机发动突袭。吕布战败，只得狼狈逃走。吕布这一生取得过很多次胜利，然而唯有这次战败是他人生最光辉的一刻。好了，感谢观看本视频的朋友们，下一期我们继续说吕布的故事。喜欢这个系列的朋友们就给个关注和3连吧，大家的支持就是我最大的动力。那拜拜啦。